小团费。Kate， 当团员，当团员，当团。OK， 我创团的时候你们还不知道在哪里。接下来呢？我们要邀请一位优秀的歌手跟我们一起演出。那因为我们四月二十号嘛，二十号会到台北的这个爵士春唱的活动当中表演。然后呢，这个爵士春唱呢，就是今年的主题就唱嘛，所以就是歌手。然后有十几个大乐团会一起联合演出，这样就是连演一个接一个这样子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就也要准备一下这个主题曲。那今年的主题曲是 Summertime， 所以我们邀请到这个我们优秀的歌手 Sonia。哇哦！外秘鲁的，外秘鲁的。